经典的说法叫两支南派球队的一个对抗吧。那么确实对于这样的两支球队呢，他们打法能够通过战术配合打出来是非常精彩的。很快的把比分又破近了，追上来了，刚才一度拉到十分以上啊。三二连防，哦，球这个点是布防应该是很有信心的，这就要求深圳队外线防上去。护框能力非常强，现在。嗯。张大宇中间断了一下，啊，这边灯下黑啊。哦，就我们说这场球呢，确实是一场对攻大战。最近这段时间的比赛呢，都有些慢热，我。至少我看的几场比赛，包括之前打吉林客场，我直接推进了三分球。球啊，马克思邓蒙！哇，突然那个节奏变化，这球突分非常漂亮。哇，丹斯伯格又一记三分球，基础的训练是，就是当年训练的时候一说起来就干什么。全场绕八字，对，就是全场绕八字，三人围绕，全场绕八字，非常基础的一个进攻。但是真正到打比赛，你发现不由自主阶段，对。刚才那个真的是，如果有慢动作可以看一看。整体来说，其实防得不错。哎呦，真漂亮！这个球在出手之前提高了这个出手点，是排在 CBA 联盟的第十一位，他也是浙江队头号的得分手，是觉得。缩小分差是很容易的事情啊！看完这个动作，我都想拿着篮球出去试一试。嗯，你能把一个动作做顺了就行。哎呦，关键时刻啊，这边深圳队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指标在哪？在于嚯，这三分太硬了，在于他的篮板球的提升。眼看要起势的时候，一记三分，一记外线投篮。哇，顶着手指尖投出去，再做一个挡拆，从两人中间穿过，假动作晃开之后给张大宇，这球打得很轻巧，自投自强，无权门，哎呦，这个滞空啊，一直等着邓蒙，深圳队今天用二三连防用的时间可不少，哎呦，但是。二三联防被对方从外线射穿的次数也非常多，是，哇，漂亮！这边邓蒙再次回到场上啊，又是换下兰斯伯格，邓蒙出手，漂亮，哇，硬，太硬了，非常硬啊！张大宇贴上去，无限大掩护突进来了，哇，哎呦，可惜，漂亮的干扰球，反击这边贺新宁全力以赴的跑，但是。拜克斯还是要把球权掌握在自己的手里，上篮成功，还有4.3秒。刚才谁说拒绝加班来着？是我吗？所以有足够的机会，邓蒙绕出来拿球，后仰，球进了！我的天哪，0.6秒三分球进，108-105，哇！这场比赛第四节最后的几分钟时间，双方就是不断的在三分线外用如雨一般的三分球去遏制对方，去杀伤对方，真的是神准，而且所有的三分球几乎都是在困难状态下的出手，这一次李慕豪已经防止了出现这样的情况，全力的去追邓蒙，这么高的身高，这么好的臂展，去把邓蒙防住，你看李慕豪换防出来这么高去封邓蒙，邓蒙调高了出手弧度，球应声入网，太漂亮！有一个细节，邓蒙给了吴前一个眼神，他其实是没有按照战术路线走的，因为他察觉到了防守防他的是上线。0.6秒接球就要出手，外线的交叉掩护给到顾全出手，哦，球打到篮板，划框而出，这样邓蒙最后的。0.6秒的准绝杀将这场比赛杀死，一场惊心动魄、跌宕起伏的比赛就此结束。尽管一度落后20分，但是深圳队没有放弃，打到第四节将比分追平，甚至一度反超。双方在最后2分钟至少投出了有5记3分，
这样的比赛真的是太精彩了。这两支球队真的是拒绝假的。